江山，我骑笔民族写马游几万里，几世纪六百年地龙的传人历经风雨，这荆棘中州地一如君子气节不移，九龙地花香流离，历史从的衰落又崛起，这楼林却长青，坑藏落地犹如碎冰，一天灵一次心，故事飘摇我不忍听，人手里是手心，悠扬独清难寻自信，我清醒的外音寒暄扬扬我下经过去，我落地，东方辽阔，让我独立。抖音。